今天是夏华独自坐飞机啊，因为我跟陈毅得去出差一趟，在成都的机场就是由夏华宝宝自己要架好机位拍。好，你能做到吗？可以。你弄一下爸爸，看看这。这是我的爸爸，他手上有一个戒指，现在摘不下来，必须要减肥。谁让你说这种东西了？戒指不用摘，交给你了啊。拜拜。我们要上飞机啦！哈哈。户口本放在我的书包里面了。爸爸妈妈，阿姐结束了，阿姐了好长时间。我现在在找246号登机口。爸爸妈妈，你看我坐电梯还有玩的地方呢。这个登机口走得好远，在最角落。我开始排队登机了，但是人好多。爸爸妈妈还有好长队呢，我在这里等出门吧。你看，我要上飞机啦！要上飞机啦！坐下来喽！你看，我把安全带扣好。我现在准备起飞喽！这是刚才公车姐姐给我的披图，爸爸妈妈。看吧，我自己可以。这里面是巧克力的馅。爸爸妈妈，我没有网络，我好无聊呀。要落地喽！爸爸妈妈，我今天特别厉害，我已经是大小孩了。我没有踢前面的座椅，也没有大喊大叫。我上车喽，回去找哥哥喽，拜拜。